民间有个说法，一个人要倒霉那是接二连三，一个人要走运呢，那好运也是一茬接一茬。现在我们就来探讨这个话题，如果你能耐心看完，接下来你也会趋利避害，越来越好运。所以请先放下手头的事，仔细地聆听。宇宙是充斥着能量的，世间万物包括人，它都有能量，我们看不见摸不着，但可以被显化。所有的能量振动的频率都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有的人能对接上高频率，有的人只能对接上低频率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很多人是不是都觉得倒霉是原因，所以才会做什么事都不顺？那你有没有反过来想，倒霉会不会只是结果呢？因为这个人的能量频率低了，所以才会对接上低能量的事物，造成倒霉。接下来就是我要说的调频转运。调频这个词，你们有深入想过吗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频率，正如电台也有频率，才会收听到信息。我们个人也是如此，你所处的频率不同，你的能量和状态完全不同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所处的频率状态不同，能量值也不同。运气的密码就是节奏与共振。有的人出门永远找不到车位，而有的人不管走到哪里，就巧合的刚刚有车开走。这不是什么神通，这只是进入宇宙的节奏。运气的奥秘是什么？无需摆动的节拍器放在一起，只需要3分钟的等待，它们的摆动就会变得完全一样。不同地方的女孩子们住到同一寝室，她们的生理周期就会逐渐趋于一致。物质的背后其实就是能量、频率、振动，每样东西都有它不同的振动频率，所以才出现了那么多不同事物的面貌。我们所能看见与碰触的有形物质，比如植物、桌椅等，还是无形的思想、情绪等，都是由不同振动频率的能量所组成的。我们对外在事物的感知，是因为我们的五官能感知这些能量、频率、振动，并将其转换成我们肉眼可见的视觉，耳朵的听觉，鼻子的嗅觉，舌头的味觉，身体的触觉。万事万物皆由不同振动频率的能量所构成，而且会互相影响。人的意念、思想、情绪也属于能量的一部分，有自身的振动频率。围绕在我们周围的思想频率强度各有不同，这些在每个实质空间当中的振动频率会产生相互影响，就像音叉敲了某音调的音叉，与之同样音调的音叉会与之产生同屋。思想能够影响人的情绪，改变人的行动，从而产生不一样的结果。如果伴随在个人周围的负面情绪未被妥善处理，一旦历经某个事件引爆，就会唤起过往的负面经验，甚至启动个人的早年创伤，促使人们在事件、关系、思考模式上做出惯性反应，一再重演历史。情绪会告诉你，你位于什么样的频率上。根据心理学家的统计，每个人每天大约会产生5万个想法，
虽然我们难以一一去观察这些想法，但我们可以觉察自己的情绪感受。当你处于正向的频率，你就能乐观的、富有创造力的把这5万个想法转换成正面的能源和行动力。如果你处于负向消极频率，你就会显得悲观、恐慌、缺乏安全感，同时也会把这5万个想法变成负面的障碍和阻力。比如一听到爱情2个字，你的第一反应、感觉、画面、字句、故事情节是什么？看看这一连串频率，在霍金斯意识能量层级表中属于哪一级？这些频率串联的方向性才是真正的核心关键，也可以说是导往正向或负向的方向盘。例如，有人一听到爱情2个字，第一个联想到的就是背叛，再往下是不可信、不长久，最终会失去。这一连串的频率是爱还是恐惧？就是这个人后续在面对爱时的反应发射器。你现在的念头是出于爱还是恐惧？霍金斯意识能量层级表以200来区分，200以上属于爱、信任、勇气的正向频率带，200以下属于恐惧、怀疑、愤怒的负向频率带。要觉察的是，你现在的这个念头、准备要做的这个行为，最源头与最底层是出于爱还是恐惧？爱与恐惧无法并存，正向频率带和负向频率带你只能2选1。我们可以观察自己一天的生活当中，处在正向频率的时间占多少百分比。有很多人抱怨时间不够用，觉得不自由，不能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如果觉得时间不够用，那是因为浪费了很多时间在处理情绪问题。当你清完负向情绪，不再创造更多的问题，就会多出很多时间做自己真正想做的事情。一旦学会了调频，人生会从此不一样。很多人会以为调频这件事跟自己无关，但实际上并非如此。因为万物本身都自有频率，无论是物质的、有形的、无形的都是。只要是你的生活中出现的问题，比方说爱情、亲子关系，还是你对自己的事业、金钱在烦恼，这些跟你人生密切相关的东西，实际上都是频率问题。在选择频率的同时，也在选择你的实相。每个人都渴望成为一个运气好的人。事实上，真正能拥有好运的人，往往是内在的积极心态和频率决定我们的状态，而这种状态又会吸引我们拥有更好的运气。如果我们想要更好的运气，我们最重要是学会调整自己的内在频率。当你的频率对了，你的运气也会越来越好。请不要抱怨，当你抱怨的时候，运气也会转身而去。在生活中，很多人都习惯性抱怨。事实上，你或许不知道的是，当你在抱怨的时候，你的好运也已经离开你而去。真正拥有好运的人，往往是那些很少抱怨的人。他们对待生活积极向上，面对生活的困扰，总是能够从积极正面的角度看到它对于我们成长的意义。我们之所以不要去抱怨，本质上是需要明白，
当你抱怨的时候，某些时候你就接受不了成长的礼物。积极的人总是不断打开自己的内心，通过别人看到自己需要成长的地方。他们之所以能赢得好运，也是因为他们总是能够从痛苦与困难中看到真正的成长礼物。如果我们在生活中面对每天的成长，都能看到自我成长的礼物，我们就会赢得更多的好运。事实上，人生从本质上来说，没有好与坏，而人为地区分好运坏，会让我们陷入到一种自责的境地。而我们如果想要让好运光临自己，我们就需要感恩，需要打开生命的维度，深刻懂得生命中每天发生的事情都是好事。我们越有这样的心态，我们越能感受到生命的恩典与丰富。如果我们想要活出好的状态来，本质上也需要明白，好的人生来自我们内在的全力以赴。如果我们想要拥有好的运气，我们还需要用最好的状态来生活。有人曾说，爱笑的女孩运气不会差到哪里去。事实上，那些爱笑的女孩本质上也是用最好的心态来迎接生活。当你越能够勇敢地面对生活，越能用轻松自如的状态面对每天，我们就越能发挥最好的自己。你的良好状态是一种高级能量，不断吸引好的人向你靠近。真正拥有好运的人，往往都懂得调整好自己的频率。如果我们总是活在后悔抱怨中，那么我们就会错失今天最美好的一天。诗人泰戈尔曾说过，如果你因为错过流星而流眼泪，那么你也将错过太阳了。好的人生就是活好当下，每天用最好的状态面对每天，每天珍惜自我的生命，因为生命太宝贵了。这种对生命的宝贵，让我们不愿意浪费太多的时间在纠结上，而是用更多的时间去创造生命自我的恩典和丰盛。学会用好的状态来面对生活，本质上就是懂得接纳和臣服，接纳生命的课题，接纳自我成长的课题，接纳一切我们要接纳的，我们就能用最好的心态来生活。事实上，影响我们好的状态来自我们内在纠结、害怕与彷徨。我们越彷徨，我们越无法迈出探索的脚步。如何保持精进的态度面对每天？成熟的人不问收获，而会不断耕耘。事实上，好运气的人也是深谙这个道理。我们如果想要让自己运气变得更好，最重要是保持精进的态度面对每天。无论我们做什么事情，我们都需要用精进的态度面对每天。每天都是新的，每天都要持续用精进的态度面对自己的生活。精进的态度事实上就是在自己掌控内，思考昨天可以改进的点，每天保持进步一点点，我们就能达到良好的状态。天行健，以自强不息。真正拥有好运的人，会把生命看成一个长期训练与长期塑造的过程。我们越每天积极训练自己，我们越能拥有良好的状态，而生命在这个过程中也会不断得到进化。
事实上，人类文明的成长历程也是不断进化过来的，天道也是如此。真正拥有好运的人，往往是懂得持续奋斗的人。你越努力越好运，本质上也是如此。你能够每天用心地做好当下的事情，我们就越能展示最好的成果，而我们自身的潜能也会得到逐步激发。学会调频，你的运气就会越来越好。你有没有生活状态比较低迷或不顺的时候？比如特别倒霉，走平路会绊倒，降温就感冒，经常一不小心就被坏情绪牵着走，和别人发生矛盾，口角，就像别人在故意做一些惹你生气、发脾气的举动。不仅如此，你的生活、家庭、事业也是糟心事一大堆，久而久之，你被磨得一点劲儿都没有了。当现在这样的状态里，常习惯归结为自己运气不好，运气不好，吸引着各种让自己不愉快的人和事，就像是陷进了一片沼泽地里，越是挣扎，就越失控，越容易被负面情绪吞噬，于是最后只能选择等或者熬。可真的是这样吗？如果把运气归为老天的安排，那熬过这次，下次、下下次又该怎么办呢？其实，当面临所谓的衰运或低迷状态，不需要特意的去对抗和挣扎，也不要熬着听之任之，而要去探寻它背后的根源所在，然后打破它，战胜它。所有事情的根源都在自己。如果在某段时间一直在吸引不好的事，总有太多外在的事物让你感到无力、不如意，看似是老天给你安排了一些坏运气，其实是老天在提醒你，你该调频了。万事万物都与频率有关，处于什么样的生活状态，拥有什么样的运气，都由当下的频率决定。所以当把内在的频率调整到平衡位置，自然就会事事顺心，吸引着人世间所有美好的事物，彻底摆脱所谓的坏运气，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。运气的由来不是凭空而来的，真正决定这些运气的都是自己。爱笑的人运气不会太差，不是因为老天怜惜，而是因为自己的那股韧性让自己挺过了人生低谷。曾经有人跟我说过，人生都会有很多低谷，但是到了低谷一定会反弹，而在这种期间，你不能自我颓废，放弃生活。如果你这么做了，就算是神仙也没办法让你走出低谷。真正决定人生的永远都是你自己，而外界的因素影响的只是你的选择、你的心性。一个每天充满正能量的人，在面对任何事情都会勇往直前，而这样的人最容易成功，也最容易遇贵人，运气也会越来越好。频率影响我们的运气，不知道你们发现没有，那些越积极生活的人，生活越来越好；那些越爱笑的人，运气也越来越好。这就是我们内在的频率带来的影响。频率决定我们的内在能量，更决定我们的气场。频率是我们潜意识和显意识的体现，它虽然看不见，
摸不着，但是却时刻影响我们。一个人拥有正能量频率，生活就会一直好下去，每天都可以积极地面对生活，面对挫折不会轻易放弃，勇敢地对抗。这样的人充满光芒，连黑暗都惧怕几分。但是一个拥有负能量频率的人，生活只会越来越糟糕，升职被党怪老板没有眼光，换个地方又是从头开始，走路摔跤怪地面不平，从此绕过这一块的，创业受阻，觉得此番不行，便草草下决定放弃创业。这样的人又怎么会成功？每天愁眉苦脸，思想阴暗的人又怎么能拥有好运气呢？适当的放弃可以改变困境，但是一直放弃只会让你的人生陷入困境。拥有一个正能量频率，才会让你的运气源源不断。学会积极面对生活，勇敢地对抗挫折，才会拥有更好的人生。不要轻易地放弃自己，这才是人生的意义所在。学会调频，境随心转。每个人在不同的境况下，心境也会不同。学会调频，可以让你变得更好。这些不好的事情一件件地砸向你，你这个时候最需要做的就是调频。不要在这个时候放弃希望，埋怨生活，这样是毫无意义的。你可以换个角度看问题，就好比今天你要出门跑手续，但是一场暴雨让你无从下脚，你开始变得消极，觉得运气真差，因为下雨网线接触不良，没有网上，你更加难受了，觉得倒霉的事情接二连三。但是这个时候你可以想下，这样的情况下不如去做些其他的事情。也许你可以静下心来，把一直因为忙没有时间绣完的十字绣一下，也可以把没有时间看完的书再看看，又或者可以把一直想学的菜学会。糟糕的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的所有抱怨和气愤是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的，不如换个角度想下，去做些其他事情，又或者是这个事情给自己带来的另一个影响是不是好的，这样你的心情会放松，事情随着你放松的心情也会慢慢变好。决定自己运气的都是自己。当你把频率调平，心境转换后，事情自然就会事事顺心。那些坏运气都是来自于自己的负面情绪，还有未转变的思想处境。世间万物皆有规律，运气是有迹可循的。我们的运气好坏取决于当下的内在频率。当我们内在频率低时，心情总是低落，身边也总会发生不顺畅的事。而当我们内在频率高时，内在充满了喜悦和圆满，仿佛有源源不断的能量吸引更多美好的人事物。高频能量场对应的是一颗良善的心，心怀善意就是最快提升运气的方法。找到了这个规律，好运的人生也就不难拥有。三，善是最好的风水，带着善念做事，每时每刻都是在修行。人们常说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人在做，天在看，这里讲的就是因果。我的一个朋友是标准的人美心善，无论谁有需要，只要他力所能及的，
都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帮忙。那些善良的人并不在意是否有回报，但生活一定会奖励善行的人。你积攒的善良不会白付出，到他日有需，他一定会给你带来惊喜。很多人在修行的过程中都会有个困惑，为什么我经常给寺院拜佛，为什么还没有收获应有的成果呢？这其实是一个误区。真正的修行不只是在寺庙道观，而是在我们的生活中。行善既是尊重自己的本心，也是一场修心之旅，并不一定非要捐钱捐物才算善举。一句暖心的话，一个温暖的拥抱，都是行善的方式。多给身边的人一点善意的鼓励、支持和肯定，传递善念，或者只是倾听对方的烦恼，看见他的情绪，能够理解他，和他共情，他就会感知你的善意。良言一句三冬短，恶语一句六月寒。你给他传递的点滴温情，也能照亮那个低谷里的人。善眼看世界，万物皆善。当你身边围绕着的全部都是正面能量，你的能量场也自然会随之提升。你向他人表达你的善意时，本身就会给你带来好运。你的福气和好运都是一点一滴积攒的善良。人生一世，处处都是道场，点滴皆是修行。好运就来源于日常的生活之中，我们的心也在行善的过程中慢慢沉静，修炼出更强的柔韧性，让我们越来越自洽，择善而行，生命的能量会喷涌而来。你的内心纯粹，心地善良，会温暖这个世界，也会和外界发生源源不断的能量交换，世界自会赋予你更强大的内生力量。作家三毛曾说，人活着还真是件美好的事儿，不在于风景多美多壮观，而在于遇见了谁，被谁温暖了一下，然后希望自己有一天也能成为小太阳，去温暖别人。爱出者爱返，福往者福来。保持一颗善心，用自己的点滴微光照亮别人。我们给予外界的善意，总有一天会以另外一种方式回赠到我们身上，我们的人生也会更加丰盛充盈，好运连连。万物的节奏会向那个最强大的频率去靠近，而当我们能够静定下来，我们就接近了这个最本源的频率。其实全世界都在给你让路，只是你把自己偶尔的共振说成是运气罢了。安住在觉知当中，这些自然的改变，正是因为万物都会向强大的频率看齐。就像当你从城市来到大自然，看到美丽的风景，你会感到心情愉悦。你愉悦是因为这大自然本身就是愉悦宁静的，你的频率向大自然靠齐了。你工作的时候为什么充满力气，随时要发飙？因为你的频率和当时的环境同步了。当人们还在人格的层面，是非常容易被比它强大的各种频率影响的。但只要我们安住于自己的觉知中，保持临在，我们就进入了那个比人格更深的层面。在那里，
你就是宇宙的频率，没有什么比这个更强大、更本源的存在了。不管你走到哪里，万物都向你看齐，你与万物融为一体，你就像一个吉祥物。你往餐厅里一坐，陆陆续续餐厅就坐满了人。遇到危险也总能逢凶化吉做的选择。回过头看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你的愿望总是会以意想不到的方式实现。好运从来不是属于那些生命中的懒惰者，而是属于生命中积极践行者。无量的行动才会带来一点点改变。如果我们没有积极的行为和努力，我们是无法推动事情改变的。当我们在抱怨自己努力没有用的时候，或许是你从来不知道要改变一件事需要花费多大的精力。你必须对事情的复杂做好一个估算，我们才能理性与理智评估自我的行动。好运从不是天生的，那些拥有好运的人，是懂得把每天的困难当作自我成长的课题。好运也属于每天用最好状态面对生活的人。好运同样属于每天积极迭代自己的人。当我们在这几个方面做得越来越好的时候，我们的运气也会不断得到绽放。周易履卦中说，履道坦坦，忧人贞吉。只要你胸怀坦荡，即使无故蒙冤，也会有吉祥的征兆。运气也是如此。所有的爱和善良都是一场轮回。只要你以善念看世界，宇宙必定也会以同样的善意回馈于你。这世上从来没有从天而降的好运，你的运气由你自己决定。善是一生的修行，人人本自具足的本源，就是运气的密码。所以当你想显化一些东西，不需要你努力的去想要，只要进入那个本源，全世界都会为你让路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回复一句调频转运。愿你早日激活自身的好运气，祝你的人生早日开挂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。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功德无量。